近几年荷兰缺房已不再是什么新鲜的事情，既然这么缺房，为何不多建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呢？就是那种20-30层高的公寓，像是在马来西亚、新加坡、香港等等。今天就和大家闲聊，为什么荷兰不急于建摩天大楼公寓呢？嘿，我是小云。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当你们想到欧洲国家时，你们会将它们和摩天大楼联想在一起吗？我相信答案是不会。我们往往会想到的是有历史感的建筑和公共广场，对吧？就像当我们说起马来西亚时，我们会联想到的就是双峰塔。那我们再来看看荷兰的建筑，这样一对比，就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审美概念了。不仅是因为没有摩天大楼，这些建筑都有自己的特色，那种真正的历史感，对于我来说是很难被描述清楚的。但你们有没有发现，在欧洲称得上有摩天大楼的国家，也就只有伦敦、法兰克福、伊斯坦堡、墨西哥和巴黎。大部分的欧洲中型城市并不急于新建摩天大楼或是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荷兰不急于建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有好几个原因，其中包括希望可以保留有历史的建筑。为了保护这些历史遗迹，有一些荷兰城市甚至明文规定不允许随便拆除有历史的建筑物，也有一些城市的住宅公寓必须控制在一定的高度。就像乌德勒支这座城市，曾经有好长的一段时间，在这座城市里没有任何一座建筑被允许高于乌德勒支的大教堂，因为这会影响到城市的整体景观。但也有一个古老的传说，据说人们认为，如果把住宅建得比教堂还高，当地的信徒相信这会冒犯到上帝，少不了会找你麻烦。不过，现在的真实情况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即便如此，人们还是不会刻意在城市里建一栋摩天大楼。相反的，人们现在更关注建筑后所带来的环境影响。荷兰人非常注重居住品质和生活水准，就像现在新建的房子都必须安装太阳能电池板和热泵，房子里所有的窗户都必须是双层玻璃等等。他们认为，如果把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建在错误的地方，这或许会影响到当地居民获得足够的阳光。相信大家也有听说过，获得足够的阳光对于住在荷兰的我们来说是多么的重要。我也在我之前视频里提到过，大部分的荷兰房子都拥有巨大的窗户，这些窗户是为了让我们获得足够的阳光。如果建筑这些摩天大楼会影响到当地居民的生活品质，这是很容易引起当地居民的抗议。不要感到惊讶，如果你路过某一区，看到门前有吊牌或者是举牌示威，写着"不要在我的后花园动土"这些字眼哦。可想而知，当荷兰人在建筑房子时，他们是有大量的考量和规则。在拥挤的城市里，可建摩天大楼的地方还真的是不多，即便当地政府想这么做，当地居民也未必认可。总体来说，荷兰不急于新建摩天大楼或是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并不是因为缺钱或是缺乏技术，而是在许多荷兰人眼里，他们认为这些新型建筑枯燥乏味，缺乏灵魂。他们宁愿保护和修复那些拥有文化历史的建筑。我问过好一些荷兰人，为什么他们不希望在自己居住的城市里看到太多摩天大楼和多层公寓，他们的答案都差不多一样。他们认为，如果一座城市被摩天大楼围绕着，他们会有一种莫名的压迫感，莫名其妙感到自己被包围了，感觉自己离大自然之美越来越远。但生活还是非常的现实，我们还是要考量到现实的问题。荷兰的国土面积非常的小，随着人口不断的增加，对于房子的需求也越来越高。从这样的脉络，
我们可以预见在数十年内，荷兰或许会迎来一股新建住宅使用的摩天大楼。但荷兰人保留历史文化和建筑遗产的力道也不能小觑。从此看来，荷兰将来在摩天大楼的建设上可能会面临保护历史和现代发展的冲突哦。如果你在烦恼有关于在荷兰应该买新房子还是老房子好呢，你可以参考我这一支视频。好的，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是小云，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